今晚我要来介绍吼是陈峰慧老师、单峰辉老师，欢迎峰慧老师。峰辉老师吼，伊是咱李江雀台语文教基金会的执行长，嘛是咱公司台语台节目的主持吼。过去嘛伫闽时主持的台语的节目，推动着咱台湾母语真重要的任务。咱再次来欢迎峰辉老师。 蓬莱美德真可爱，祖先基业在。田园愿开树愿栽，劳苦代过代。着理解，着理解，阮是开拓者，毋是戆路财。台湾全岛快自治，公司院长则应该。 这是100年前台湾文化协会蔡培慧先生所写的《台湾自治歌》其中的歌词。台湾全岛快自治，公司院长则应该。祖先前辈咧甲咱交代，公众的事务，咱应该爱家己来整理。咱除了选出 咱感觉适合的民意代表以外，咱拄着恶质的罢免行动，咱嘛应该爱站出来，无同意罢免。今仔日其实会当讲是有侪台语文相关团体甲友志，拢足想要来到遮甲别位来相听。 因为表位伫立法院内底，咱看到伊遮尔啊拼死，遮尔啊认真，遮尔啊辛苦的一个少年人，直直咧替咱的各种议题咧拍拼，咧走总。我认为，咱来支持表位，天公地道。 颠倒是有一个人，毋知是安怎，天地颠倒饼，竟然会讲白贼，竟然讲别为什么30，毋知是目睭糊着喇叭，也是半暝仔食西瓜啦吼。遮尔无天理的代志，安尼讲白贼，也讲会出嘴。表为伫立法院。 讲实在，有时啊，阮看甲感觉足毋甘的。当伊用真正当、光明正大的方式去申請立法院的即個同步即時同意的即種的，伊要第一個來試看講，吼，國家語言發展法通過了後，為着各種族群語言來做統一。 这个方式是毋是行会通？凡世还阁有侪人毋知影，就是表为伫咧立法院来提案，经过1冬左右的即个研议，才有法度来进一步落实即个国家语言发展法所讲的，就是咱台湾人有权利伫各种场合使用咱家己的语言来发言，包含即顺。 这是咱台湾人应该本身唔免争取的，应该要有的。毋过咱争取遐尼久，无简单。单表为通过伊的提案，然后立法院讲要来开始即个同步口译的即个方式。同步口译就是，若民意代表要用台语来质询官员的时阵，这官员呢？ 就会传出目前是用华语翻啦吼，就是讲台语翻华语，用华语讲互官员听，讲即个即马民意代表咧讲啥，同步即时的即个翻译，这是偌尔啊美丽画面啊！就是讲咱民意代表若各族群的，不管你啥物族群，咱在地语言，你拢会当真自由来发声。 官员听有听无拢袂要紧，你只要挂耳机，遮尔啊方便，竟然有人
唔知是安怎，无爱挂耳机，然后用一大堆理由，就是偏偏要逼咱的表位来放弃伊家己的母语。唔知影敢是咱过去的拍拼，还阁无够，咱定定感受到即款真无公平的状况。毋若是毋甘，嘛感觉足毋愿的。对台湾文化协会的前辈，3控、4控、5控、6控、7控、8控、9控年代，直直有无共款的前辈，牺牲因的性命，牺牲因的青春，拢是为着要争取台湾，就是咱台湾人的台湾。无论你要甲伊安怎定义，台湾是咱台湾人的台湾。台湾人的台湾是会当有各种多元的语言文化的台湾。100年前的社会是一个多语言的社会，无论你是讲台语、讲客语、讲原住民语，100年前其实共同语言就是台语。然后大家互相会当听有对方咧讲啥，嘛加减拢会学对方无共族群的语言。这应该是足美丽、足宝贵咱台湾的资产。毋过经过中国国民党国语政策，甲真侪阿爸的作为了后，咱的台湾渐渐消失这种多语言文化美丽的光景。咱的表位伫国会、伫立法院，正正当当、真公开，用咱的语言来质询。这绝对毋是要甲官员挑工找麻烦，挑工要甲伊安怎？毋是，因为咱的语言就是长久互压迫，长久互感觉讲袂使伫公开场合讲。今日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，表为用伊的实际作为来推动，希望国会会当进一步有即个多语言统一的即款的方式。这是应该爱继续拍拼的。台湾人过去有一句话讲“出头天”，我要讲，表为留伫立法院，抗中保台好美事；表为留伫立法院，才有公理甲正义；表为留伫立法院，民主才通出头天。请大家继续拍拼，咱做伙来支持表为。多谢。多谢咱洪辉老师哦。